哈喽大家好，我们见面了，我是臭小伟。今天我们来吃水果吧。这是一个从甘肃武威发来的快递，上面写着沙漠特产。难道这个东西是从沙漠里面长出来的吗？先来打开看一看。把它给拿出来，我还以为挺大的。这个不少啊，这个是5斤装的，包的非常的结实，就是这么一大堆东西啊。先来剥开一个看一下，长得有点像梨子，哦，看一下，这个水果就长这个样子。这个水果叫做人参果，当然跟《西游记》里面那个人参果是不一样的。但是很多市面上卖的那种长得像小娃娃的人参果，也是用这个做出来的。这个东西看着有点像西红柿啊，是不是有点像？只是颜色不太一样。再来剥两个，洗它个3个吧。这个颜色又不一样，这个颜色好看一点，感觉不是太大了，找几个好看的，找几个大的，这个好像还可以，长得都不太一样啊。那现在我们就去把这个人参果给洗一洗，来尝一尝它的味道怎么样。洗的时候我发现这个人参果的表面非常的光滑，摸着还感觉有点硬啊。这个东西怎么吃呢？直接咬。里面是面的，看一下，水分很大。这个皮其实能吃的，就是不太好吃啊。里面的果肉非常的软，这个果子不是太甜。吃的感觉有一点淡淡的奶香味儿，怎么有一种吃黄瓜的感觉啊？要比黄瓜生吃好吃。再来吃一个吧，把这个长得像番茄的也吃掉吧。对了，这个5斤装的人参果是28.6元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去尝一下。这两个果子为什么味道不太一样？这个果子要比刚才吃那个味道要稍微淡一点。看一下，这个中间是空的，虽然不甜，但是吃的感觉很好。也不是不甜，是不太甜。其实这个皮是可以吃的，就是这个皮不太好吃，没有里面的肉好吃。那么好吧，今天的这个来自甘肃的人参果就吃到这儿了。喜欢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，如果有什么建议或者意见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给我。那么好吧，我们再见吧。